大家好，我是知了，她是小兰。那今天呢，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最新版要你命3000。首先给大家分享我新组装的钥匙串。然后呢，很多都是以钛合金材质为主。我发现钛合金材质虽然确实是有点小贵，但是好看是真的好看呀。这个灰色的磨砂质感确实不错，真香。首先是这个钥匙串，它是钛合金的，然后上面嵌了这个黄铜的装饰，非常的好看，特别有质感。然后它这里剥下来之后，这边还有一个小锥子，这个锥子除了可以拿来拿快递之外，紧急的时候是不是把它固定住也能做一个直弧使用？好吧，这个就各自开发。然后它钥匙串呢，这边也是有个小卡口，可以把那个钥匙圈圈进去。然后这边其实也可以绑钥匙圈的，但是呢，我觉得这样子的话，平时拿起来就直接就是一小坨嘛，就比较方便，所以我这边就没有串那个钥匙圈。然后呢，是一个不锈钢的多功能钥匙工具，这个也是据说是有24种功能，我也没仔细数，但看下来确实是功能蛮多的。它这边呢是一些封闭的6角扳手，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小起子，这边呢是一个开放的6角扳手，包括这里拨线器，然后一个1/4的一个劈头的小孔，你可以装上自己的1/4的劈头，这样呢可以把它当做一个临时的小起子来使用。包括它这边还有一个3厘米的小尺子，这边呢是一个英寸的尺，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个大一点的6角扳手的孔。这里呢据说是一个折弯器，就是把铁丝或者小铁线什么的弄在这里，然后把它掰弯。这边还有一个90度的量角器，功能确实是非常的多，而且价格呢只要20多块钱，性价比拉满。这个的话挂在钥匙上面，因为它本身就是钥匙形状嘛，所以过安检呀、坐地铁、飞机什么的应该都是不成问题的。然后是一个之前我介绍过的一个磁吸的钥匙灯，它的设计非常有意思，就是你把它拔出来它就亮，而且是有2档的亮度，然后你把它再磁吸回去它就关闭了，就是非常的小巧便携。再就是一个钛合金的求救口哨，其实呢因为它比较细，所以我买的这一款钛合金的口哨，它的声音可能不如其他的口哨那么亮，但是我试吹了一下呢，它的亮度如果说是应急使用的话基本上也够了，而且呢也是钛合金的，非常轻。当然我选择把它挂在这个钥匙上，主要是它跟我其他的这些钛合金的这些小工具颜色非常的搭配。那接下来呢就是一支也是我上次分享过的一支EDC 的钛合金战术笔，它的尺寸非常的小，只有7厘米，然后呢前面是一个硬度非常高的钨钢头。之前其实我分享战术笔的时候，也有小伙伴就是评论里聊说，那战术笔其实对于女生来说作为防身作用是不是很鸡肋？其实确实战术笔呢，我个人觉得它本来最重要的作用就不是拿来防身，其实我觉得它最主要的作用首先是它一个日常，对吧？我们本来出去就是尤其是已经在工作的人，你有时候出差呀，或者说你临时外出，有时候需要用到笔来书写，那么它就可以临时顶上。再一个重要的呢就是它这个钨钢破窗的一个功能，比如像我们经常坐公交车啊，或者是你坐私家车出门，对吧？如果遇上车祸，那你就可以拿它来做一个紧急的破窗使用。所以其实对于战术笔来说，我个人觉得它最主要的作用其实首先是书写和破窗，最后呢才是说它可能，对吧，还能拿来临时作为一个防身武器使用。再一个就是我新买的迷你的指甲钳，这个指甲钳在 PDD 上面只要我买的时候好像8、9块钱吧，反正10块钱左右的一个价格是它的正常价，然后凑个券什么的可能会便宜一点，就是有点不太好掰开，有点紧。掰开之后它就是这样子的，临时的话你指甲劈了呀，或者说有一些小的什么钩丝啊，你都可以拿它来剪一下，然后呢合起来也非常的迷你小巧，还是一个行李箱的外观，特别的好看。然后我之前的钥匙串里面其实也分享过这个小工具，那个时候评论里问的人还挺多的。它其实也是一个指甲钳为主的一个多功能工具，然后呢带小刀，带个指甲钳，完了这边呢还带一个那种刮指甲缝隙垃圾的，最里面还带一个小剪刀，功能还是非常多的，价格也很便宜，只要20多块钱。包括这里还带一个小灯，性价比还是非常高的。最后的是我这个防身喷雾，那之前评论里很多人他就说我们国家的治安有这么差吗？差到你一定要出门都一定要带上防身喷雾吗？我就很想对这些人说，难道你们不看新闻吗？对吧？就是虽然说我们国家的治安很好，然后发生意外的概率也非常的小，但是并不是说你100%的安全，对吧？意外总是在的，每天网上都这么多新闻，那你有这个东西，如果你出现意外，你可以保护自己，或者你身边的人遇到一些意外，你还可以帮助他们解困，这难道不是很好吗？所以不管你怎么说，反正呢，我觉得女生出门如果能随身带一个防身喷雾，还是一件安全感满满的事情。第二个分享的呢是红枫最近和野哥联名出款的一个多功能小刀。其实这个多功能小刀它是主要其实是以户外为主，但是因为它尺寸非常的小，然后重量呢相对钳子来说也更轻，我觉得作为一款 EDC 工具来说也是非常不错的。首先呢，它这里是一把第2钢材的主刀，然后一把锯子，一个1字改锥、开瓶器、开罐器，一个10字改锥和一个穿线器和开孔器。底部呢还有一个破窗锥的设计，然后它这个10字劈呢还可以配他们红枫家自己通用的这个劈头套筒，然后再加这个1/4的劈头加进去之后，就可以当成一个扳手使用，然后可以替换这个不同的劈头的规格。功能来说呢，我觉得基本上是能满足一个城市跟户外的基础需求。
所以对于不想带钳子这么重的东西出门的小伙伴来说呢，这一款也可以作为一个 EDC 的选择。而接下来是一把只适合在家把玩的小工具啊，甜甜圈的外壳。它这后面呢是可以拨开的，然后不能介绍然后前面后面粽子，但我比较喜欢用前面的这个推刀钮，玩起来非常的顺滑啊，相当之洗脑。好吧，不能介绍过多，下一个然后下一个呢是物本新出的这个 G5 的 EDC 小灯，非常非常有意思，非常非常之炫酷，就是玩法非常的多。不得不说物本家的这个设计确实是牛逼，首先是它这个灯头可以波动这个我就觉得很有意思，可能我之前关注他们家那个 X2 Pro 也蛮有意思的，不过 X2 Pro 我没有。然后它这个小背夹也是可以作为一个3面背夹，然后配合这个旋转的头灯来拨弄，这个就很有意思，是吧？然后它侧边这里这个锁定的这个钮和它的充电口是设计在一块的，拨到最下面就是一个物理锁定键，没法触发，然后拨到中间才能触发它的一个光亮，拨到上面呢打开就是它的一个 Type C 的充电口。这个设计不得不说啊，就是牛逼然后它的白光最高是400流明，而且通过旁边的这个小的旋钮，它是支持一个无极调光的，而且呢它还有一个 RGB 的光源我第一次玩这样子的光，贼牛逼，好吧？可能我是老土炮，就没怎么玩过这种，这确实真有意思而且它这个 RGB 的光源的每一种颜色，它都可以作为一个闪动的信标闪使用。比如现在是紫色，然后你双击它就会变成一个紫色的信标闪。我记得它好像还可以2种颜色，对，你看这会儿它就是红绿交替的闪烁，然后它可以红黄红蓝，就是小小的体积，但是玩法非常的多，作为一个 EDC 工具，谁买谁香，好吧然后是一瓶这个驱蚊喷雾，我首先其实最喜欢的是它这个瓶子，它这个瓶子的颜色搭配和它这个小挂钩的设计真不错。等它这里面的这个驱蚊喷雾用完，我还可以自己灌一些别的液体进去，然后把它挂在包上，也非常的好看。这个喷雾的话，它主推是说作为户外使用，但其实我在家用的会更多一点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养了有5只猫，然后一般带避蚊胺的这个驱蚊产品对猫来说都是有毒的，所以像我在家的话，我是完全不用任何那种带避蚊胺的驱蚊产品。但是这一款的话，它就比较适合，因为它都是一个草本植物的含量，孕妇和婴儿也比较友好，对宠物也比较友好。用下来还是不错的，它喷出来呢是淡黄色的一个液体，然后它还同时有一个止痒的功能，喷出来之后你抹上过一段时间就是凉凉的，同时还有一个驱蚊的作用。如果是体质比较遭蚊子痒的小伙伴，可以考虑备一瓶这种驱蚊喷雾。最后呢是2支我之前介绍过的一个战术笔，这2个战术笔相较于之前这一款介绍过的钛合金的，相对来说尺寸就会更大一点。那这2支战术笔的话呢，我一般就是放在我经常背的包里面，因为我有不同的包嘛，一个包放1支，对吧？也不贵，这支才20多块钱，这支呢也只要40多块钱，还带一个小灯。那今天这期要你命3000的 EDC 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